老四，你啰嗦什么呢？老婆，你干嘛去了？你管我那么多呢？进去，我跟严敏说会儿话。进去。行，那你们聊啊，我先回去。严敏，你不是说好了不来晚了吗？你怎么又来了？我知道给你们添麻烦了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要把孩子抱走，好吗？你说的好听，你妈能答应吗？啊，把孩子再抱回来，就这么来回折腾着，谁能受得了啊？我跟你说啊，既然我们收下了，我们就知道该怎么处理。走吧，我们谈谈，我有话跟你说。走。你这干什么呢？没看见呢，做尿布呢。一个小弃婴，您还这么上心呢？韩金贝可都气得要吐血了。他气什么呀？他们家人不是也没去吗？干嘛计较我们挑剔我们呢？真有意思。能一样吗？咱是婆家呀。来的客人可都议论呢，说这两家是不是打起来过？哎，议论议论去，不管他。行。办都办完了，还说他干嘛呀？哎，妈，您猜我刚才碰见谁了？谁呀？严敏，就在咱们家门口。他说什么了？他倒是没说什么，可我特意告诉他，我说咱们古风娶了一个富家小姐，刺激刺激他。后来古丽来把他叫走了。肯定还是刺激的。行了，该干什么干什么去吧。我告诉你啊，不许多嘴，听见没有？放心吧，妈，我不会这时候告诉古风的，这不是添乱吗？妈，就剩下点喜糖了。礼金是收了不少啊，可古风一分没落着，全进了韩金贝的口袋了。我都替古风冤得慌，这婚宴收不回成本，亏大了。怎么样，看见了吧？什么富家女啊，哪有不爱钱的，还不都得我们家出钱呢。古风呢？还用问啊？婚宴一结束就被他老婆拉着去娘家了，拜见他老丈人丈母娘，这得多大勇气啊。狗儿子受的呀。心里想着别的女人吧？你乱说什么呢？我就知道你会否认的。哎，我们约法三章吧。你说吧。第一，夫妻两个人之间不可以玩捉迷藏的游戏。如果有一方爱上其他人，就一定要告诉对方，我们好合好散，行吗？刚结婚你就想着散伙的事儿了？这叫做把丑话说在前面，你总不想玩出人命吧？不想。那第二点我还说，就是在钱的问题上，咱们俩呢各算各的，可以吗？太可以了！如果你是吃软饭的，一脚把你从这儿踹出去，够狠的呀你。第三点呢，还是我来说。5年之内我不要孩子。
如果将来有一天我们有了孩子，那么坚决打死都不能离婚，行吗？行，我都爱你。你信吗？我可以守住你一辈子。信。说吧，你要跟我谈什么？谈孩子，还能谈什么呀？事情都搞成这个样子了，严明啊，你真是把我弟弟害惨了！你把他踹了，你还放不过他？你不会是想吃着碗里的看着锅里的，用孩子拴着他吧？你要搞清楚了，他已经是别人的老公了，不是你的男人。我从来就没这么想过，没想过他是我男人，没想过用孩子拴住他，更没想过要去破坏别人的家庭。可是你现在行为已经是这样了，难道不是吗？你想想，以后你三天两头的去找他，说要看孩子，你让他怎么过呀？他的家庭还能安稳吗？他们俩口子还不吵翻天了？我跟你说，严明，一个孩子的出现，他只能扰乱一个家庭，通过一段时间的调理就没事了。可是你的出现呢？你的出现势必要毁坏一个家庭，你知道吗？难道你还想害他吗？啊！谁呀？来了来了。姐，哎呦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回来了，回来了。说什么呀？哎呀，这不是突然的事儿吗？哎，你不是有钥匙吗？啊，放家里了。哎呦，我要知道你回来，我就给你收拾收拾了。来，我来。千万别，千万别，好不容易见个面，哎呦，别别别，我这都我真的都打扫完了，快，我就把这擦了就行了啊。你歇着，哎，坐着坐着。怎么叫过你？哎，姐啊，你猜啊，我这几天遇上谁了？遇上谁了？小米的亲爸爸秦建国。在哪儿啊？家具市场。没想到吧，一个小木匠也变成有钱人了。人家现在做的红木家具可有钱了。哎，你没说什么吧？我能说什么呀？我现在不就是你好我好大家好吗？他问起你来了，我跟他说你在国外定居了，他让我给你带好。哼，给我带好？你知道我怎么想吗？我恨不得想抽他俩巴掌。哎呦，姐，给我带好？你说这能怨人家吗？哎，这小敏呢？哎，还小敏呢。哎呀，她和老外结了婚，生了古风的孩子。这不我们突然回来了。啊，真的呀？哎，你说难道这事儿还有遗传吗？啊，真是为此我付出的代价太大了，我可真不希望我女儿走我的老路啊。姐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啊，你说这丫头傻不傻呀？啊，她给古风生孩子了，可是人家呢却跟另外的女人结婚了。这男人怎么都这德行啊，不是东西。回来了啊？怎么样啊？这还用问吗？搞定他还不容易啊？严敏说了，只要孩子能够健康的成长，他可以一辈子都不见他。哎呀，可话那么说呀，哪个当妈的能做到啊？不容易啊。哎呀，也不是怎么了，我最近见到他老觉得他是我们家儿媳妇，也许就是因为古风对他真有感情吧。可是没想到事情搞成这个样子，真是太荒唐了。行了，进屋吧。哎，妈，老四呢？您没告诉他吧？我能告诉他吗？他可不好对付，闹着呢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不肯收呗。
翻了天了他，我来对付他。小查理，小查理，笑一个，给爷爷笑一个啊！爸，您可千万别让他笑，他要一笑我就该哭了。凭什么我给他当爸呀？我跟这小破孩有什么关系啊？你要是不愿意当呢，你就不当啊。反正这孩子得放在我们谷家，大家一起养。爸，您说得好。哦，谷丽要给他当妈，那我不是他爸是什么？我跑得掉吗？爸呀，现在养个孩子多不容易啊，就报户口这一项就够人们跑断腿的。再说了，这可是个弃婴，那身体上万一是有点什么缺陷，我们两口子不都掉火坑里了吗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你咒他是不是啊？不是，爸，我的意思就是，这孩子真的不能收。这古丽脑子有毛病，嫌我没房子，自个儿不肯生。哦，抱个弃婴回来养着，他倒是起劲了，这不是害我吗？明天我一定给这孩子送到福利院去。你敢？爸，这不能收啊！老四，说什么呢？瞎说什么呀你！走走走，回屋说去。这干嘛回屋啊？有什么话就在这儿说清楚。你，老四干什么呀？你先回屋去，我跟你爸商量商量再说。走啊！爸，来给我抱。哎呀，孩子就放那儿吧。给我吧，这事儿我说了算。哎，什么叫你说了算呢？那我说了算什么？你瞎嚷嚷什么呀？臭胖你，走啊！看见了吧，也没那么容易啊。谁呀？啊？我现在，我怎么知道我现在在哪儿啊？没错，就这么走了，走了，你管我呀你？骂吧，随便你怎么骂，那我都已经习惯了。我现在真想死了，你知道吗？死了多好呀，死了就一了百了，什么都不用想。怎么了，姑娘？头疼。哎呦，你怎么喝这么多酒啊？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我没事。你电话响了，电话响了，姑娘。喂，你是谁啊？哦，他喝多了，都躺在路上了。啊，你放心吧，我是个老师。啊？哎呀，怎么，你也睡不着啊？怎么能睡得着啊？不定来个孙子，一点心理准备都没有。喝点水吧。说这今后怎么办呢？这算消停不了了。你看老四那个态度，张口闭口小弃婴。哎呀，我都快骂我自己不是人了。秀英啊，你可千万不能这么想啊。你是……哎，你可真有意思啊！你还劝我啊？那不是你孙子啊，好像跟你没关系似的。怎么会没关系呢？你以为我心里不难受啊？你看那孩子多可爱啊！哎呀，什么时候把这事挑明了，咱们心里才能踏实了。可是也不能啊，那古风不就臭了吗？那韩金贝要是能接受这个孩子，那才怪了呢，非得大闹一场。再说这事情一旦传开了，这孩子今后怎么办？怎么做人呢？
你说这闪婚怎么能跟这事儿撞一块儿呢？哪怕差几天也行啊，怎么就那么寸呢？古丽不是说要做孩子的妈妈吗？你说这事儿行吗？你说行吗？你没看老四那个态度啊？我算看透了，这事儿最后的结果就是我们得养着。你看着吧，你走着瞧。哎呀，这就是个定时炸弹呢，不定哪天咣咣咣就炸了。走一步看一步吧，真到炸的那一天，咱们再想别的办法。你有办法呀？你能有什么办法？还不最后都得靠我呀！哪天我一蹬腿一闭眼，你们就全踏实了，全好了。老婆，你可不能蹬腿儿，这个家离开你还真不行。你以为呢？你说这古丽给孩子这起的什么名啊？小查理，那不就是个外国名吗？崇洋媚外。随他起什么吧，名儿不就是一个代号吗？知道是咱孙子就行。那叫狗蛋子、驴蛋子、屎蛋子也行啊，真有意思。我不哭了啊，小查理，不哭了，不哭了，不哭了，睡觉不哭了啊，不哭了。哎，不是，你把他抱走行不行啊？哭哭哭哭一晚上，我吵不吵死个人？让不让人睡了还？火了，不哭了。爸爸，什么爸爸？谁是他爸爸？我告诉你啊，这孩子绝对不能收。什么绝对啊？这个家我说了算，你说话算个屁。来，儿子，我们躺好了啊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我刚才说你说话算个屁，怎么了？古丽，你别欺人太甚好不好？啊，你说生孩子难养，到现在我们都没有自己的孩子啊，你现在又莫名其妙收养这个弃婴，你这不是自己给自己找负担吗？你操什么心啊？我能养你就能养他，我饿不死你啊！哎，再说一遍。怎么了？我说错了？啊、哦。你是不是怕他跟你抢饭吃？啊！你敢打我？我打你啊，是为了让你记住，这事儿我说了算，这孩子绝对不能养。王八蛋！打你啊你！我打你！哎呀，什么打？干啥呀？我打死你！打你了！没完了你！你笨蛋！老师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把我女儿送回来呀、啊，真是谢谢。阿姨啊，您就别跟我客气了。哎呀，啊，来来，把衣服放这儿吧，给你洗了。不用了，我回去自己洗也一样的。哎呀，这怎么好意思啊，都给你吐脏了。我们出国前呀、啊，把它洗好了送过去。啊，来，真的不用了。哎呀，你不让我洗呀、啊，我真是过意不去。来来吧。那好吧。哎，那我走了，阿姨。哎，那回头我们电话联系啊。好的，再见啊。哎，慢走啊。您不用送了啊。哎哎哎，再见，慢走啊。臭姐夫，您这又挂彩了。哎呀，你这脸怎么了？小猫咪抓的。小猫呢？人抓的。就是你姐，跟我闹了一晚上了都，我就不明白了，我的孩子她不肯生，非要收养这个什么小破孩，这个小弃婴。你爸你妈还挺支持的，奇怪了都。我跟你们说，这孩子她要敢收，我就跟他拼命。你也拼不过他呀。我姐呢？在屋里呢，跟你爸你妈那诉苦呢，就好像我欺负了他似的。谁欺负谁呀、啊？平时吧，什么事儿我都能让，就这件事儿绝不让步。
这孩子不能收，死也不能收。行了行了，别哭了，擦擦擦擦。我能不信吗？他凭什么要打我呀？他吃我的，喝我的，用我的，我真是嫁错人了，我要跟他离婚。我别吵了别吵了，行不行啊？你看看你看看，闹不闹心呢？这是要我说干脆跟老四说实话，告诉他是古风的儿子，这样他不就肯收下了吗？我们先养着，以后再说。妈，这怎么能行呢？最靠不住的就是他的嘴巴，他藏不住话，不能告诉他。妈，妈，舅姐，这怎么了？又打架了？回来了。爸，妈，你们怎么没去参加婚礼呀？要不改天我们再补上吧。哦，不用了，你们好好过日子吧。那个，你们聊，我先回屋了。我回屋了。完了。妈，爸是不是对我有意见呀？没有，有什么意见呢？没有没有，你别多想啊。这是不是就是那个小七英啊？你看你看，太可爱了。来，姐给我抱抱。来，小家伙。哦，好了，不哭了不哭了。小心点，吓着他了。快点拿下来让我看看。哎呀，不哭了。哎呀，小家伙。哎，我说姐你可真是的啊，这姐夫要不愿意收的你就给金贝算了。就是的，交给我吧，让我哥养着。那可不行。哦，我们家能养的，我也可以的。没必要啊，妈，我嫂子身体不好，不生产，正好想要收养一个，这不正好吗？不行不行，绝对不行，我也不生，我就养他了。你什么意思？我的孩子你不生，你非得收养这个不知从哪来的亲兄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你收养一个试试看，你试试看。我干什么？你还敢砸我了你？行了，别吵了。行了，别吵了，别吵了。我们现在就把孩子抱走，走了，你们。哎，古风，古风，古风，你把孩子放下，咱们能养的。姐妈，你们谁都别争了，走了，你们。古风，你等着，能养的，我放开。老四，你干什么你啊？你知不知道你自己住在什么地方？孩子住在我家跟你有什么关系？闹什么闹？你好，我就是韩俊生。韩老师，本来应该去学校找你的，都怕耽误了航班。这是洗好的衣服，谢谢你。你妈也真是太认真了，我说本来可以自己洗的，那也省得跑一趟了，是不是？哎，喝醉了酒吐你一身，本来就挺失礼的，还要害得你跑一趟，对不起啊。我今天要是不喊你，你恐怕还认不出我吧。以后就是天塌下来也不要喝这么多酒，太危险了。我先走了。一路平安。既然捡到了就送过来吧。哎，我在家里等你啊。还有心思看报纸啊？放下放下，古风不是你儿子，小查理不是你孙子。又怎么了？孩子被人家抱走了，还是古风抱着，韩金贝非说要送给他哥哥，我追到门口人影都没了。那古丽呢？追出去了，说要把孩子抱回来，那是他的责任。哎呀，
你说这是搞什么名堂呢？哎呀，这老四也是，收个孩子怎么就这么困难呢？我跟他好话说尽，我说不用你管，我们可以带着，可他就是不听啊，就跟要杀了他似的。我还真没看过他发那么大的火。要说古丽呀，要跟他离婚也不是一点道理没有，既没爱心又自私，太可气了。也别老说人家，你儿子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这事儿还不是他惹的，怎么能怨他呢？那不都是老严家吗？严敏要嫁给他能有这事儿吗？都是老严家惹的，害得我们跟在后面擦屁股。妈，妈，你喊什么呀？孩子呢？你一个人回来了？哎呦，这韩金贝死活非要把孩子抱给他哥哥，说是电话里已经说好了。我也没办法了。你怎么能没有办法呢？你多能耐呀，你怎么能没有办法呢？这怎么能怪我呢？怪你怪谁？好了好了，都听我的啊，这事儿啊得等古风回来好好跟他谈谈，他是父亲，他不担着谁担着呀？这事儿瞒不住的。你让他担什么呀？你让他担什么呀？他能担得住吗？那老韩家是干什么的呀？那是卖家具的，从一开始人家就不同意这门婚事，就认为你儿子骗他。这下可好，要知道这事还不把他活逼了呀？那我们就真成骗子，我们全家都成骗子了，人家不骂死咱们才怪呢。那你说怎么办吧？把孩子抱回来还能怎么办？抱回来。怎么空的一辆都没有啊？哎，你爹当然收这孩子了吗？放心吧，刚才电话里都说好了，高兴着呢，肯定会收的。小查理，谁给你起的名字啊？啊，这狠心的爸妈怎么就把你给扔了呢？嗯，我都不舍得把你送走。有辆空的了，赶紧过去。哎，来了一辆，快！等一下，我们去机场，你把后备箱打开一下。哎呀，又被人抢了。去回车上去吧。着什么急呀？再多等一会儿呗。这要等到什么时候去？还不如让我哥来接呢。哎哎，你看。这小家伙睡着了，啊！走，干嘛？上，爸，是我的儿子，我要过去跟他说句话。你给我站住！你过去干什么呀？没看到孩子跟亲生父亲不挺好的吗？你过去找挨骂是不是？不是，我没别的意思，我就想走之前再见儿子一面，你就让我去看看他吧。你让我再去，你听话好像。妈，走，走，师傅，请进场。还是往前走走吧，别在这儿等了。嗯，好，好。妈，想我儿子，妈能理解。可是孩子跟着他亲生父亲，你有什么不放心的呀？再说了，古风家那么多人，还能亏待他呀？我就想呢，我想我儿子。忘了吧，忘了吧啊，孩子，忘。对不起，这孩子，你怎么这么淘啊？儿子，球捡过来。又犯错误了吧？
赶紧去洗洗手去，一会儿爸爸带你出去玩去。洗洗手喽，去玩喽。你说这孩子这么淘，你一人带得了吗？有什么带不了的呀？白天送到幼儿园，晚上接回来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就你们学校那破宿舍有什么好住的？赶紧搬回来吧，家里有保姆，多少也能帮你一把。妈，我要真搬回来啊，就小查理不出三天你就受不了，你还是赶紧别催我。没事，你瞧你这种婚姻闹的，早就应该料到你有这么一天。是。可是你说当初我们俩感情那么深，这临结婚了，我总不能因为他有这个病我不娶他了吧？再说了，人走都走了，咱们以后别再提了，行吗？你妹妹也不对，她为了讨好她婆婆，她把麻烦留给你了，没事儿。过去多长时间了？再说当初我是自愿的呀。是为了讨好你媳妇儿，你付出什么都行。妈，你看，付出一点能掉块肉啊？我心里踏实不是？妈妈看着心疼。对了，妈，以后小查理在家，你别再提这事儿了，你别让他听见了，伤着他了。我伤着他了？我什么时候伤着他了？没有，我就是那么一说。听得懂吗？他也听不懂啊。没事。反正妈，你放心吧，以后事情我都会处理好，我也会重新开始的。你说你们这兄妹俩多不省心，操心。哎，哎呦妈！哎呦，你看你往哪泼呢？这，哎，站住！你怎么一个人回来了？不是让你把小查理带回来吗？他跟他爸爸回家了，改天吧。啊，哎，多长时间了？这孩子都抱不回来，韩君生老婆都死了一年多了，你又整天帮着去带孩子，你就一点招没有啊，一点办法没有啊，我的小姑奶奶。哎呦妈，我能有什么办法呀？妈，韩君生是个好男人，当初他老婆都得了绝症了还娶他呢，何况是做个父亲呢？这小查理张口闭口的叫他爸爸，这父子的感情要多深有多深，还抱回来呢，这不要他的命吗？等于杀了他。那怎么办呢？那是我们老谷家的孩子，是谷峰的儿子，这个你别忘了。哎呦，那你告诉他呀，能说吗？这不就乱了套了吗？要打出人命的。这可怎么办呢？怎么好啊？这一天这心就像猫抓似的，怎么办呢？爸，快点！来了，别催了，把围巾戴上。哎，小姑父啊！哎呀，这样这样啊！嗯，赶快把围巾扎上。贝贝呢？没一起过来？哎，他在家呢，我这一下班就过来了。顾峰，这真不是我说你啊。都过了这么久了，也没给我们家人把关系给处理好，有那么难吗？岂止是难啊，简直就是难上加难。你说，你爸妈给过我机会吧？没有吧？这贝贝呢，他不懂得从中间周旋周旋，我是被夹在两头了，我是要多难有多难。你知道我最怕什么吗？我最怕来的就是你们家，可是我不能不来啊，老丈母娘一电话，我就来吧。准没好事儿，你就等着吧啊，等着一会儿挨骂吧。查理，跟小姑父再见。小姑父再见。拜拜。好了啊。哎呀，这大晚上的还浓妆艳抹的啊，给谁看呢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，妈。女人呀，就要时刻把自己打扮得漂漂亮亮的。哎，哪天啊，我再画个烟熏妆给你看看，很潮的。这走在大马路上，绝对百分百的回头率。得得得得，你以为我没见过那什么烟熏妆啊？
那什么呀，就跟抽了大麻似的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你现在是古风的老婆，我们家的儿媳妇儿，别人回不回头管什么用啊？人家夸你儿媳妇漂亮，你不高兴啊？我给你涂两。行，打住！你再把你爸吓个好点的。古风呢？去我家了，我妈叫他。那你怎么没去啊？他一个人挨骂就够了，我就不去了。哎，我说你这安的什么心呢？我可真服了你了，那是你丈夫，他挨骂你不心疼？这是我给古风买的，待会儿交给他。又是打折货啊，这怎么穿啊？这怎么不能穿？哎，你给我说说这怎么不能穿了。妈，有句话说了你可别不高兴啊，你抠门抠到今天也没看家富在哪儿啊。韩金贝，你怎么说话呢你啊？你有钱，哎，你掏出点现金给我看看。掏啊。掏不出来吧？没有吧？不就有个什么破信用卡吗？有用吗？根本就不懂。你看看，我女儿两个月用信用卡花的钱，你好好看看。10万，干什么花的呀？你是她丈夫啊，你有本事把她闪到手，你没本事养着她啊，得我们俩供她。好意思的吗？真是。我说妈，你看这钱。别，你不用这么叫我。啊，你不就是一个装饰公司小老板吗？我还跟你说，现在满大街都是小老板，有钱没钱都说自己是小老板。这么做，太不尊重我们了。再说了，你跟我女儿闪婚，你为什么呀？你不就是冲着我们家钱来的吗？不为钱你为什么呀？本来我一分钱都不想给她，信用卡我也不想给她，可是没办法，你看她没钱花你也心疼她呀，是不是？你们家人脸皮也真够厚的啊，跟着一块儿花。我们家人什么时候花你们家钱了？哎，怎么没花钱呀？贝贝跟我说的，这都给你们家买东西了。你自己好好看看吧。哎，你嚷什么呀？哎，你花我们家钱，你还跟我嚷？这花咱们家钱还有理了，真是。你看看你，这饭都不吃了？吃什么吃？我咽得下去吗？你说你这娶的什么儿媳妇啊？说话办事不用脑子？古风怎么跟他过的？昨天人家还有人跟我说呢，说你们家的儿媳妇是不是缺心眼儿啊？你这天人家都穿大衣，他穿的这毛衣还露着肚脐眼儿，把裤子弄到这儿，一拉都拉下去了。笑什么笑啊？好看的不丢人呐？这不是时尚吗？什么时尚啊？要我说那就是装嫩。都什么岁数了，还把自己当小姑娘？都结婚的人了，我都不愿意说他，不愿意看见他。要不是咱们小查理还在他哥哥手里，一直抱不回来，你说我伺候他呀？我天天把他当佛一样供着，我脑子进水了，我还不落好？小声点儿。别让他听见了，我都快忍不了了，我都快忍不住了，受不了了。妈，待在屋里干嘛呢？金贝还让您去吃饭呢，都凉了。你让他吃去，撑死他。怎么了你们？你说怎么了？这还不都怪你呀？不是你给你弟弟找的媳妇吗？不是跟他们能闪婚吗？是他们想闪的，怎么怪我呢？不怪你，怪谁呀？自己傍不上大款啊，让你弟弟傍，你好沾光是吧？你沾上什么了？就这一身破衣服是不是？啊，那还是人家不穿的剩下的啊，这施舍给你的。你说你这有点出息没有啊？就知道一心巴结别人。我告诉你，今后你再这样，我骂死你！我搞什么搞？妈，爸，这妈这是怎么了？儿媳妇不满意，她能不气吗？都是你招来的。哎，怎么怪我呢？真是的，爸，
古风呢？还用问啊？婚宴一结束，就被他老婆拉着去娘家了，拜见他老丈人、丈母娘。这得多大勇气呀、啊！够我儿子受的呀！心里想着别的女人吧？你乱说什么呢？我就知道你会否认的。哎，我们约法三章吧。你说吧。第一，夫妻两个人之间不可以玩捉迷藏的游戏。如果有一方爱。他说什么了？他倒是没说什么，可我特意告诉他，我说咱们古风娶了一个富家小姐，刺激刺激他。后来古丽来把他叫走了，肯定还是刺激他。行了行了，该干什么干什么去吧。我告诉你啊，不许多嘴，听见没有？放心吧，妈，我不会这时候告诉古风的，这不是添乱吗？妈。就剩下点喜糖了，礼金是收了不少啊，可古风一分没落着，全进了韩金贝的口袋了。我都替古风冤得慌，这婚宴收不回成本，亏大了。怎么样，看见了吧？什么富家女啊，哼，哪有不爱钱的？还不都得我们家出钱呢？你这干什么呢？没看见呐，做尿布呢。一个小弃婴，您还这么上心呢？韩金贝可都气得要吐血了。他气什么呀？他们家人不是也没去吗？干嘛计较我们挑剔我们呢？真有意思。能一样吗？咱是婆家呀。来的客人可都议论呢，说这两家是不是打起来过？爱议论议论去，管他。行。办都办完了，还说他干嘛呀？哎，妈，您猜我刚才碰见谁了？谁呀？严敏，就在咱们家门口。老四，你啰嗦什么呢？老婆，你干嘛去了？你管我那么多呢？进去，我跟严敏说会儿话。进去。行，那你们聊啊，我先回去。严敏，你不是说好了不来晚了吗？你怎么又来了？我知道给你们添麻烦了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要把孩子抱走，好吗？你说的好听，你妈能答应吗？啊，把孩子再抱回来，就这么来回折腾着，谁能受得了啊？我跟你说啊，既然我们收下了，我们就知道该怎么处理。走吧，我们谈谈，我有话跟你说。走。